危机解密当中披露了美国驻台处长司徒文私下评论金普聪，他说看金普聪的泳装照之后，发现金普聪的胡子和披在前额的头发看起来就像是香港电影里头短小精干的小混混。蓝军骂司徒文太没有礼貌了，简直是电影看太多。有看到叶教授吗？有啊，在你后面吗？叶教授游泳比较后面，但是他后面很厉害，后劲很强。这只穿泳裤的金普聪到底像谁？ AIT 处长司徒文在回报给美国的机密电报中竟然私下评论，看了金的泳装照，他觉得金的胡子跟经常盖住前额的头发就像香港电影里短小精干的小混混。他为什么会这样？你跟我说为什么？为什么他会死？我当然就不想当老大。金普聪到底是想古惑仔当中的披发大哥陈浩南，还是坏蛋张耀扬？哪一种混混？司徒文没说，但仔细比较金普聪用短小精干跟混混来形容，会不会差太多？司徒文大概港片看太多了吧，司徒文先生大概现在把自己也变成猪头了。不知道是不是在美国人眼中穿泳裤的亚洲人都长得差不多，也不知道是不是金小刀跟大哥一样杀气很重。但奉劝司徒文，既然是驻台代表，这短小精干这句成语最好回去研究研究，不要乱说。